Hello，好，那我来录一下怎么做那个风声的效果。好，首先我们先创一轨空白的，然后在乐器这边我们选一个简单的合成器，就是这个 ESP 这个。然后开启之后，我们把这边调成像这样，把 noise 这边拉到最大，其他的波形我们都给它拉掉。然后接下来 ADSR 的地方，我们稍微调成像这个样子。好，然后这边开到最大，这三个开到最大。好，那这时候合成器听起来的声音应该会像这个样子。对，好，那设定好之后，我们开启 EQ， 然后把这边调成48 dB， 然后拉到频率差不多100左右。然后最后一个也是打开，然后也是48， EQ 这边就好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开 Automation， 然后选 EQ， 选第一个 High Cut Frequency， 之后我们先记得创一个小节的空白的 Region， 然后这边给它一个长音。好，然后左边的起点我们设在差不多250左右。好，然后这个点我们设在差不多15000左右。好，那这时候听起来会有像这样子的一个效果。好，我让它 solo 哦。好，这样就有一个风声的效果了。